以赛亚书第26章，胜利的歌。迄日伫犹大地，人会唱即首歌。原有一个坚固的城，上主用胜利做城墙甲堡垒，就拍开城门，互忠信正义的人民入来。心坚定的，历使因平安欢迎，因为因信靠你，就永远信靠上主。因为上主，咱的上帝是永远的石盘，伊甲这权威的人拖落来，拆毁起伫悬的所在的城，甲伊担伫涂骹，互伊变做土粉，互人吞踏。善车人甲伊吞，困苦人甲伊踏。正直的人路边坦，公义的主，你甲正直人的路铺平修直。上主啊，伫你审判的路，阮地听候你，阮的心较无你受尊重的名。伫暝时，我的心神恨无你，我的身魂迫切找求你，因为你伫地上施行审判的时，世间的子民学习正义，邪恶的人就是得到人慈，嘛学袂到公义。伫正直人的地，因幽怨做歹，因看袂到上主的威严。上主啊，你手举悬要刑罚因，毋过因无看见。求你互因看见你对你子民的热爱，家己感觉见笑。愿你用火吞灭你的对敌。上主啊，愿你使阮平安欢迎，因为阮的所做你拢有甲阮成就。上主，阮的上帝啊，捌有别个主管辖阮，毋过阮只有尊重你的名。死去的人袂当阁活起来，因的阴魂嘛袂当阁起来，所以你处罚因，毁灭因，互因对人的记忆中消失。上主啊，你互阮的国民增加，互国民加天来显示你的荣耀。你互阮的国土扩展到天边海角。上主啊，因伫艰难中找求你，你管教因的时，因吐气对你祈求。山呼得要生，喙唇痛痛喉结。上主啊，阮伫你面前嘛亲像安尼，阮怀因痛痛交加，不过生拢无。阮无为国家带来解救，无为人民贡献什么，毋过阮死去的同胞会阁活，因的尸体会阁起来。住伫尘埃的人啊，醒起来，欢喜唱歌。你的露水是闪烁的甘露，落伫地，互死去的人活起来。审判甲复兴，但我的子民啊，入去恁的房间，门着串互条，恁着暂时闭起来，一直到上帝的大受气煞。恁看，上主得要对伊大的所在出来，要刑罚地面上犯罪的人。地会暴露因杀人所流的血，袂阁暗砍因杀害的人的尸体。